音箱上的充电口最容易坏了，插上充电线后呢，松垮垮的，根本不能充电。给大家分享一下它的维修方法。把这个板拆下来以后呢，我们用锡箔纸在这个充电口旁边，都给它先粘点锡箔纸给它保护一下，然后在充电口周围给它再抹点珠栓膏，用吹风机把这个充电口给它吹下来，然后呢，在这个板上面再给它抹点珠栓膏。接下来我们再用吹风机把这个新的充电口再给它吹上去。你看，就是这么简单，一个充电口就修好了。